喺南部艾恩德霍芬，大批人无视公众集会禁令，聚集喺市中心广场抗议。有人焚烧杂物，部分人同警员冲突，向警车掟石。警方出动水炮车，又施放催泪气体清场。 期间，一个女人被骑警嘅马匹所伤，送院治疗。荷兰政府因应疫情，上个星期六起由夜晚9点开始宵禁，系二战以嚟第一次严格防疫措施触发全国多地，包括阿姆斯特丹嘅民众连续2日示威，演变成冲突。当地传媒报道，警方喺至少10个城镇派遣防暴警察。 喺前一日，亚姆斯特丹东北小镇有人放火破坏一个临时检测中心，又向警员掟石同烟花，警员带走部分人。司法部长谴责暴力，警方同市政府发声明，对暴力行为极为愤怒，好似系向尽心协助检测嘅人员刮咗一巴咁。全国星期六有3600几人违反宵禁令被罚款。有线电视记者林翠珊报道。